豆子本身的素质应该是没问题的，管理是有问题的。干鸟咖啡名字非常本土化的一家连锁咖啡品牌，鸡鸡角咖啡很有本地特点。这个牌子是2019年的嘛，这第一家店，毫无疑问它是好看的，整体的装修的质感它比较年轻化，里面放的音乐也相对热闹一点、吵一点，所以我就进去拍一下就出来了。现在是晚上8点多了，店里已经没有人了，户外还坐了一些人，吧台有点像一个酒吧的感觉，精酿啤酒那种感觉吧。2台磨豆机，他们都刻了 PB， 就是上班那儿的配置比较接近。这有一点不同是他们自己有甜品有饼房的，不过我今天就没法点这个产品了。看咖啡怎么样？配色整体还是蛮好看的，对比度比较高嘛，比较显眼，拍照也比较简单。在一条新的网红街嘛，它是能够跳出来的。我看了它其他几个店的装修的设计，感觉也是不错的，年轻人应该会喜欢。这2天广州实在是太热了，比较适合晚上出行。朋友就晚上到了这家店，这是一个本土品牌，09年开到现在5年了嘛，也在广东开了几个店。我来之前已经看了它整体的一个呈现，我觉得不论从设计方面、产品的结构方面，广东因为它跟上海一样，甜品烘焙接受度比较高的地区，所以他们有自己的饼房，就是把早餐、咖啡一起结合。咖啡看起来也比较专业，但是我今天一定是踩雷了，因为我来这个店之前看是10点结束营业，这是它第一个店，也就是老店，应该是最负责的一个店才对。它是10点关门，我是8点1刻点的这个咖啡。我刚才在里面录场景的时候，我没有说话，他已经把咖啡机关掉了。拿到的咖啡应该是之前萃取好，就可能做了很多萃取，在一个大的罐子里面，然后倒出来就稀释一下。我这里面有1款冷萃咖啡，这个要直接倒出来没问题，但是2款美式咖啡也是已经萃取好了，这样肯定会香气不足，而且我也没有看到这杯咖啡的制作，这样是不对的。我们先试一下吧，不管怎么样，结果最重要。先试一下这个美式咖啡，我是点的堂食，堂食不应该用这个的，没有必要，就外带才要用的。我们先试一下它的美式，我们客观的去说啊，第一是看味道，第二呢就是冰块的质感非常好，冰块呢比大部分的独立店的制冰机要好，应该是用国产里面比较好的制冰机，也就是说硬度比较高，这样就化的会慢一点，而且降温的效果会更好，因为广东比较热嘛，我也是来这里喝冰的，在北方我现在都是喝热的了嘛，先试一下。因为它的这个基础的美式咖啡里面是有洪都拉斯雪莉的，会有发酵的酒的感觉，整体也是能喝得到的。豆子本身的素质应该是没问题的，但是这个8点就把咖啡机完全关掉了，我觉得管理是有问题的。可能因为今天是工作日吧，其实稍微是有一点不负责，因为你没必要这么做。我就9点左右或者9点半去关咖啡机是比较合理的。像我们常见的 Manner 也会营业到晚上10点，Manner 我在9点50是下过单的，我没有遇到过这种把咖啡机提前关掉的情况，这个是提出批评的。咖啡本身没什么问题，15块钱，它呢可以跟哪里对标？我们前2天去过的叫 GPJ 咖啡嘛，它也是一个本土的品牌，它们的价格很接近，但是我觉得鸡鸡角的优势非常的明显。虽然2家都是提供了基础的产品和不同的豆子给你去选择，但是鸡鸡角我看每一家店都是有座位的，而且有室内有外摆，整个环境的装修，我觉得比这个 GPJ 当然它要早一些嘛。2个因为卖的价钱相近，有环境，一个有座位，一个没座位，一个装修的更加能够让人觉得适合拍照，适合坐在这里。可能新的品牌想法更立体一些。试一下这个 SOE 的这个冰美式哈 ，SOE 的这个冰美式就是埃塞俄比亚的，尝一下它是水洗的还是日晒的？我觉得应该是日晒的吧，闻一下哈。冰的就闻不出来了，搅一下。再次表扬一下它的这个冰块啊，冰块用的是比较好的制冰机产出来的冰块。应该是水洗的，或者水洗的掺了一点日晒拼配而成的 SOE。现在我喝到的是一个已经萃取了放了一段时间的咖啡液稀释而成的，不是现场制作的。做好了浓缩咖啡以后一直放在那里，时间长了它会产生一点哈拉味儿。如果一定要这么去做的话，建议是直接把它密封好了放冷冻，把它冻成冰块，直接放冷冻也是可以去用的。但是营业时间内你是一定要开着咖啡机的。然后在欧洲或者是美国的一些咖啡店，包括澳洲在你其实很多店都是24小时不关咖啡机的，这个我个人还是比较建议的，因为整体的形象的呈现啊，装修包括单子，整体质感非常的好。出品我也知道它的豆子还不错，但是这个管理上的疏忽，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就觉得没必要，有点可惜啊。我觉得真的是有点可惜啊。豆子本身底子还不错，这个应该是18块钱 SOE， 就跟那个 GPJ 是比较接近的价格。上一场去的是拉瓦达嘛，其实我觉得它和拉瓦达是一个复古，一个现代，一个简约，一个明快，整体给人感觉都很好，都可以
以去尝试一下。价位呢也比较接近，拉布达可能因为券的原因更便宜一些。广东人民很幸福，选择很多。再来试一下这个冷萃咖啡啊，冷萃咖啡也是埃塞俄比亚的，这个应该是水洗的，就西达莫产区的，因为它偏桃子风味的，西达莫的豆子就会有明显的水蜜桃的风味在里面。这个冷萃现在从视觉上看的话，应该是一个浓度偏低的冷萃，没记错的话应该是22块钱。应该是西达莫，不会错的，但是它是一个中度烘焙了。是浅烘焙的话，桃子味会比较明显。像这种中度烘焙，它用的这个萃取方式的结果，其实它更像可可、白巧克力之类的味道，并不像桃子的味道。它的水果风味不明显，发酵味道比较明显，所以它是好喝的。但是它的风味描述跟它杯子里呈现的质感是完全不同的。我说回来，它豆子本身的底子和萃取方式不错，但是我觉得它的管理方面一定是有不专业的咖啡人在运营这间公司，或者说他的这间运营管理公司，它是更倾向于外观装修设计，不是倾向于产品本身。要么就是他的产品经理或者是负责人对整个公司或者整个单位的运营没有什么说服力，没有什么掌控力，才会导致出现一个风味呈现与风味描述完全不匹配。因为管理一定是硬性的，就是你应该几点关机就几点关机，它一定是有问题的。希望他们能有所改变吧，或者有所提升吧。一个名字非常本土化，非常上口，产品呈现和产品结构包括设计，我认为都没有什么可挑剔的品牌。如果做得好的话，也许有希望取代一下 M 斯蛋。飞色已经完了，但是 M 斯蛋我觉得就是下一个，祝他好运吧。